今天是12月6号，礼拜一。经过前面礼拜六、礼拜五、六日3天在讲这个有关清酒酿造的一些稍微细一点的流程之后呢，我想不止各位就是这个有在收听的朋友们，还有我自己都觉得非常累，因为我的累其实是在于说我一直觉得没办法讲到非常好，然后这个跟我本人做事的态度方式会有一点差，因为里面其实有很多细节没有办法一语带过，可是不一语带过的话，讲的时间就会变得非常非常长，所以我觉得我没有讲的非常的好，没有讲的非常的仔细，但是分上下两节讲了超过2个小时，就是慢慢来了。我觉得我这个年纪就是必须要不要太在乎很多事情，就是到一个平衡的状态就好。所谓的平衡就是自己的人生、自己的生活态度，还有我能够提供出来的东西达到一个平衡，不要给自己太大的压力。人不就是这样子吗？填土之道有道理，填土之道讲究的就是一个理这个字，当然不是那个有没有讲道理的理，是李明的李。这样讲起来，李明的李跟民其实就结合在一起，所以李民是不是就是在填土上面栽种出来的这些东西，给人民去享用，然后怎么去做到在上面栽种出来，不管你是做成菜肴，食材做成菜肴，或者你拿来酿酒，都能够做到良好的餐酒搭配。我再强调一次就是说，请各位不要老是把重点放在酒上面，那个叫做 wine snob SNORB 吧，就是那种不管你是不是在喝酒的朋友，你如果有朋友对什么东西研究的很认真，往好的方向想的话，就是他比如说他研究这个东西是相机好了，那他可能要投资很多很多的钱，然后你投资了这些钱之后呢，你弄出来这些理论，就是你学习这些理论的东西，是不是你当然可以觉得满足，但是能不能实际上帮助到你的生活？我还不讲钱的事情，就是生活，因为有些东西是要讲天分的，不是学习就一定能够达到那个高度，这是没有办法的事情。爱因斯坦能够想出时空，它可以绑在一起，在100多年前，其实也很多人不相信啊。然后你看一个理论，一个想法，要经过差不多100年的时间，然后找到黑洞，找到引力波，才能够证明说他讲的是对的。所以爱因斯坦领到所谓的诺贝尔那个物理奖，他并不是因为广义或狭义相对论去领到这个奖的，因为他之前提的这些东西都太天马行空了，以当时的科技根本就无法证实，没办法证伪，也没办法证实，所以在这种状况底下就没有办法说这个东西对还是不对，所以我们没办法用
后人的眼光来看前面的事情，把事情绕过来，就是说，你与其花这么多金钱去投资这些东西，我是觉得要先找到自己的定位，自己的专长，或是自己的有哪些跟别人不一样的部分，你找出来之后，你才能够去做。我记得我之前提过嘛，因为之前我认识很多那些，因为我是从外商出身，认识很多一些外商的一些比较高阶的主管哦。曾经有一个很有名的主管问我，他说：“你知道那台湾人或者是亚洲人，你要打入这些西方的社会或者是公司的话，特别是以美国，几件事情你大概一定要有一些认知族群方面的平等这很重要是 LGBT 啊，那种所谓的包含有色人种啊什么这样的平等，我们自己也是有色人种然后第二个是你要对他们的文化要了解什么文化呢？比方讲球类的文化，特别是棒球美式足球的话，因为它的赛季很短，所以你大概知道一些规则就可以了。那棒球的话这几年拜着这个从早期的曹景辉、王建民等等的，然后到日本的一些这些球星的这个在美国职棒大放异彩，到后来像这2-3年的大谷翔平等等的，所以你如果跟他们讲话搭不上这些东西的话，很容易就会格格不入。你如果在这个公司，你的发展上就会有一个隐形的玻璃天花板。为什么？因为他们连讲一个这些东西，不管是不是讲事实的东西，或者是讲笑话，你都听不懂，或者是你听得懂笑不出来，那这样人家就会觉得你不是他们同一种族群的人，或者沟通上是有困难的。第三个就有关于饮食方面的东西，吃喝嘛，对不对？这个我们可以大可笑说，美国人外点的那中式餐盒都是拿那种你们像盒子一样，然后拿筷子在那边吃，很多戏里面都这样演嘛。那种菜能够有多好吃？因为中菜是很讲究火候的料理啊。那像那种东西外送或什么东西的，你拿过来，而且老外特别是美国人喜欢吃的都是那种酸酸甜甜的东西。那些东西你自己去思考，在以台湾我们吃过的料里面，哪些东西是酸酸甜甜，我们觉得会很好吃的？我昨天礼拜天嘛，骑车在这附近运动，骑了15-16公里。不过我是慢慢骑消耗一点卡路里。后来我去吃一个海鲜餐厅，这就我觉得我出来这边最麻烦的事情就是，我真的只是想要找人吃饭不是没有什么真的太大的这些想法。但是我也不可否认，就是说，如果吃完2个感觉还不错，可以多约几次，搞不好变成朋友也不一定不过那都不是预想会发生的事情。我要的就是吃饭嘛，所以像昨天我就吃个海鲜餐厅，因为肚子实在很饿。其实骑完车子之后，这样晚一点天气比较冷，虽然是很舒服了，但是骑完车子之后肚子有点饿，就去旁边一个海产摊吃饭点了一个枸杞叶吧，它我不晓得是枸杞的真正枸杞的叶子，但是他们叫做枸杞叶，枸杞叶吃起来像是不会很滑的那种川七的感觉。
那如果那个东西如果煮久，就有点像传奇，但是它是用大火快炒，加点肉丝和蒜头，其实很好吃，我觉得很好吃。我很喜欢吃青菜，然后点了一个鱼，一个红色的，应该是什么红鲷还是什么东西，我也搞不清楚，反正也是当令的鱼，然后煮一个清汤，然后再给我一碟酱油，就沾这个酱，把那个鱼肉卸下来沾酱油这样吃，很好吃啊，汤又热腾腾的，因为天气也冷嘛。然后我点了一盘炒辣，好，炒辣，炒蛤蟆，炒海瓜子，炒西施蛇，炒什么各种贝类，其实每种都不一样的。里面最小的就是目前为止我知道最小的就是炒辣嘛，那种小小颗的辣。其实宜兰这附近呢，这个水沟呢比较水圳啊，都有那种比较干净一点的水圳。其实这边水圳很多都很干净，里面搞不好就有黄金蚬，就辣哈。然后这个部分呢，其实在在这个地方其实是，特别是圆山、东山很容易就找到，东山更多哈。我还看过有人在这边抓罗摩的、卢曼的哈，然后现在也是满苗的季节嘛，也是这个在深山的那个鳗鱼啊，或者是这个毛蟹，它要顺着溪下来，要到河口去产卵，然后这些很奇怪哦，动物很奇怪，它要在这边产卵，所以现在在这附近呢，宜兰县政府就会画那个沿着海滩画这个区块，然后用这些石头去堆出一道一道的像围墙这样的东西，就是你可以，即便是我都可以哦，就是可以去租这个季节租这一块位置。那租这个位置呢，当然你要判断它距离河口的状况是怎么样，然后海潮什么的，那个还是要有经验的人比较容易抓得到。但是你可以去租这个位置呢，可能多少钱？晚上就拿个那种2根竹子、一片网这样东西去捞，或者是有船去捞，就是那个你只能在你的范围里面捞而已，然后你要付给这个宜兰县政府这个租金。所以这附近很多人在收鳗苗，因为鳗鱼下来产卵的时候，它会变成鱼苗，然后这鱼苗呢，在海水里面这个稍微生长出来之后呢，它其实看起来有一点点像是反正小鱼看起来都是这样嘛，都是有点透明，然后文拉鱼那种感觉，文仔鱼那种感觉，其实各种小鱼看起来都像文仔鱼啊，然后它是鳗苗。捞了之后，所以这附近有人在收鳗苗，收了鳗苗要干嘛？炒来吃吗？当然不是啊，鳗苗是拿来要养的，养成就是有池子什么的去养成大条的鳗，那中间就是要考虑到它的生活环境等等的，所以鳗鱼其实你说它小时候也是可以忍受咸水的，然后长大又变得比较淡水，这很奇妙的生物哦。那题外话，因为我今天不太讲酒的东西，题外话，我自己的吃过这么多年的经验哈，前几天有一个朋友要找我，他说当然啊，我本来就很低调，没有人认识我，这无所谓哈，这我一点都不在意。然后他年轻人嘛。可能是富二代吧，就是有钱开了一个酒庄，搞不好他自己有代理酒，我也不知道。他说，因为某些事情，他说要找我要比赛品酒，品酒，而且是盲饮品酒，这个是。我25年前就在玩的游戏，年轻人的时候，大家都会想说我要去盲饮猜这个酒，
那我之前也有在早期的节目有提过了。通常盲饮猜这个酒，你能够猜到它是一个 Pro 品种，不错，能够猜到哪一个产区、哪一个国家，基本上如果这个酒不要太老的话，也有可能是猜得到的。那至于要猜年份，我跟你讲，叫 Robert Parker 猜也不见得猜得出来了。猜它有什么混酿，波尔多怎么混酿，比例多少，你猜得出来，我投给你啊，真的。然后，即便你就都猜出来，即便了，在我不跟你讲我提供什么酒的状况哦，只是通常人家在猜酒，所谓的盲饮测试绝对不是说天外飞来一笔，我拿一个意大利的土葡萄让你去猜，你怎么猜得出来？如果我们两个，我跟他的比赛方式是他出10瓶，我挑我自己的10瓶酒，我跟你讲，他绝对是0分了。那他如果是挑那些有名的波尔多的酒，或者是 Burgundy 的什么什么商业丘啊，或什么那些这种酒，我就算没有猜对它是哪一个哪一个酒厂，那产区大概也都8、9不离10。虽然我现在已经很少喝 Burgundy 的酒，因为我觉得它被炒得太贵了，很多东西以前怎么样，现在怎么样，你就会觉得差很多。那差很多，对于这种所谓的俨然已经变成奢侈品的东西呢，我就会觉得我不想要当傻瓜。简单讲就是这样，因为我已经喝过了，就算味道我已经忘记了，但是我喝过了就好了。我不是有些女孩子包色，好，我现在衣服都包色，或是今年穿过了，标签都还，今年买了，有些标签还没有撕，明年就到了，那不是就浪费钱吗？当然这个不评论，我只是说这样子的状况就是，你如果消费得起，你就消费吧；你如果很享受这种过程，你就是享受吧。你有钱买一堆，男生你有钱买一堆，相机的镜头，然后拿去拍照。可是如果你本身没有天赋的话，你拍起来就是看起来的确画质很好，但是那永远都成不了艺术作品，你永远抓不到那一刻那种感觉出来，那叫所谓的 camera eyes 摄影眼。好，那用钱堆砌出来的东西呢，最终还是要实践在生活上，还是要看你本身有没有这个能力。吃喝玩乐都是一样。好，后来我跟他笑一笑，我说盲饮跟品酒，你觉得有什么不一样吗？他说盲饮跟品酒，我朋友说是一样啊，你朋友说是一样，那种30几岁的小朋友，你朋友说是一样，对，你可以说是一样，但是你会不会去思考说有没有差距？你如果能够讲出一些东西出来，我就会觉得说，你这个人还孺子可教，因为你有去思考。如果没有思考，只是要展现财力啊，或者是把 WSET 学到的几年的功夫弄出来的话，抱歉，我不玩这一套哈，我不玩这一套，因为我就像我讲的嘛，如果你定这个规则，我也可以定规则，我定的规则一定帮你搞成0分啦，真的，一定把你搞成0分啦。我前阵子讲说意大利有500多种葡萄，其实那是我的印象，这个数字是错的，但是这个错我之前后来没有去修正，是因为它其实数量是更多的，我记得是700-800种被认可可以贩卖的，可以酿酒贩卖的，那其他不能贩卖的，甚至有可能上千了。所以我想500就已经很多了。请问你意大利的葡萄酒你喝过几种？
你先别的都不问，你知不知道意大利的葡萄酒葡萄品种有可能因为不是有可能啦，是有些地方它是这个品种，因为在某一个村庄长得特别的好，所以它的品种会改名字，用这个村庄的名字来命名。熟悉意大利葡萄酒的朋友就知道我在讲什么啊。比方讲说，托斯卡纳这个区域，你今天主要是以红酒来讲的话，是以 Sangiovese 这种葡萄为主嘛。英文SAN SANGO Sangiovese VESE S Sangiovese， 最近都有点忘记了，最主要是因为都打字打习惯，它自然而然就会跑出来，所以 SANGIV VESE 大概是这样。他们的三级为谢大概是这样子。它同时又是酿造当地有名的 Chianti 那种公鸡有公鸡图案的这种认证的葡萄酒，但是 Sangiovese 这种葡萄呢，其实在当地特别是种在某些特别的区域，哪些区域呢？比方讲种在他们当地有一个小城镇叫做 Montalcino Montalcino 蒙塔奇诺这个抱歉了，各位再去查就好了 Montalcino。然后因为在这个地方的 Sangiovese， 他们觉得他们是指意大利人当地人觉得长出来的葡萄的味道是不一样的。我所谓不一样，并不是说它突然就从皮诺诺变成Sauvignon Blanc， 不是这样的差异，而是它的感觉更高级、更典雅。所以同样是 Sangiovese， 在这个地方呢，它有一个名字叫做 Brunello di Montalcino 就是这个城镇嘛，我有去过以前去了很多地方DI 是的意思，所以意思它就跟英文一样嘛 ，Brunello di Montalcino， 简称 B， 中间的 D 是小写 M， 所以 BDM 是什么 ？BDM 是 Sangiovese， 是这种葡萄，但是它长在这个 Montalcino 的这个区域附近的，它有一个范围它就叫做 Brunello di Montalcino。你也可以简称它为 Brunello， 但是我们通常都会把 Montalcino 把它加进去。你如果只是讲 Brunello， 然后这边讲 Sangiovese， 对一般人来讲可能会搞不懂，他会觉得说这两个是不一样的品种，因为喝起来的确是不太一样，但是它其实是同一种品种。那你说它可能是变异种或什么，就对啦，可能是变异种，但是所谓的变异并不会说苹果突然变成香蕉不可能这样子，它顶多就是苹果的皮变得比较红或者比较甜，类似像这样的道理。那第一个首先发现 Brunello di Montalcino 的这个，就是发现这种 Sangiovese 它在 Montalcino 会有变种，然后再把它纯化去培养出来的，拿去酿酒的，然后包含改变它的酿酒技术，比方讲桶陈时间不要那么长，或者怎么样子，一些中间的一些小小的改进等等，最主要是葡萄的改进。那这样酿出来的酒呢，后来获得很好的评价。我个人其实很喜欢喝 BDM 的酒特别是有两款，第一款就是 Biondi Santi，
它是一个酒厂各位不用去记BB Beyond Sandy， 他是一个反正一个酿酒师嘛，他后来还有儿子怎么去继承衣钵，在可能他的葡萄里面就发现有这种特殊的mutation， 然后用这样酿出来的酒呢特别好喝，而且那种酒就知道时间放越长会越好喝，当然不是无限制，我只是说如果你看到一个 BDM， 即便它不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酒厂，但是它如果年份够老，比方讲现在2025年，对，今年是2025年，你看到了一瓶Brunello di Montalcino， 酒厂名字你可能没看过，但你认得这个 BDM 这样的东西，然后它的年份是2005年、2010年，我可以跟你讲，只要价格不要太离谱，要是我就会一定把它买下来。为什么？因为它不是很有名的酒厂嘛，所以那个价格不会太贵嘛，而且卖的人搞不好也不太懂，所以你买了之后，这个酒有可能就会买到所谓的遗珠很好喝因为它因为这种葡萄呢，我觉得酒厂当然重要，但是它经过时间的酝酿是更重要的。我把这个拿去，如果我手上有一些这样的酒如果我把这个拿去，有人要挑我比赛，拿去他喝得出来吗？还给我盲饮呢。葡萄酒这种东西呢，年纪就是经过成年时间越长，年纪越大呢，它越会相近。如果我说 Nebbiolo 这种葡萄它一样有同样的故事，它在意大利西北部。Nebbiolo 就是米兰那个区域这个葡萄其实可以大书特书啦，这通常会跟2种葡萄酒会有关，一种叫做 Barolo， 一个叫做 Barbaresco Barolo 大家很多人搞不好现听的有一些业务知道嘛但为什么叫 Barolo 是一个村它是一个村庄Barbaresco 也是一个村庄但是他们叫做 commune， 就是它其实是除了 Barolo 之外还有好几个，然后在这个区域所种植的 Nebbiolo， 他们可以称为他们酿出来的酒可以称为 Barolo。那你说是不是 Barolo 那个村酿出来的 Barolo 最 Barolo？不一定不一定。但是那个一样，它就是有点风土的概念，就是在这个区域呢，举玉怀为旨嘛，所以在这边长出来的 Nebbiolo， 再加上他们的酿造技巧以前早期是用斯洛伐尼克的那个桶子现在当然有改进经过一群所谓叫Barolo Boy 的改进当然 Barolo Boy 是那个年代的事情了，现在都已经我不要讲不好听的啦，我应该讲说都已经很老了，所以早就不是 boy 了。那这个酒呢，如果说它跟 BDM 一样，如果时间放得够久的时候，即便不是很有名的酒厂，放得够久的话，它喝起来会有什么味道，你知道吗？它喝起来会有一点点 Burgundy 的 Pinot Noir 的那种感觉，这你可以想象吗？但是它原始其实是完全不一样的味道所以葡萄酒、清酒也是一样，啤酒也是一样，他们都会随着年纪越来越老。我昨天在网络上看到有人在问说，女人就像酒一样她是女孩子嘛她说她并不担心自己老，然后女人就像酒一样越陈越香。这个我这人有一个毛病，就是你别人不要讲我就算了，你讲这个我就会觉得不要有这种错误的观念嘛。我之前有讲过说，一个老先生他把那个 Moscato 这种酒呢，因为它是葡萄酒，它只是白酒而已
包含我自己也有这样，就是把某些很好的白酒放到坏掉了，那那叫越陈越香吗？不是啊，我甚至以前还有一瓶梦花雪，那很贵的酒，人家送我的，不舍得喝，等到我开起来喝的时候，十几年了，那个酒已经不行了，那怎么办？我还特别写了呃一篇文章来怀念他，就是好像酒的死亡吧，还是什么的，因为那是之前某一个女朋友送给我的啦，所以我在喝的时候，那种感觉更强烈，就会觉得，哎，人走了，葡萄酒也不一样了哦，对不对？那如果葡萄酒一样更好喝，更好喝的话，又会让人家觉得更为感叹。所以葡萄酒跟人生是很多东西可以绕在一起谈的哈。那清酒那就更那个啦，清酒你有在成年在喝的吗？连有些人在讲说清酒要把它醒开，清酒要把它醒开，我都觉得你在胡说八道什么东西啊？什么叫做醒开？你先给我定义一下什么叫醒开好了，好不好？你有没有去参观过酒厂？我昨天有讲了，在酒厂喝的那个刚酿出来的那个酒，那个味道真的非常好喝啊。然后很多细节，刚酿出来的酒怎么去把它压榨出来，怎么去做酒粕跟酒体的分离，它的有各种称谓，这种称谓又代表什么意思？这个在我以前的一些跟我在一起喝酒的团体朋友们，我有去找这些酒给他们，然后这些酒，当时我跟台湾的进口商讲说，他们根本不晓得这是什么，不是说品种哦，而是因为酿造手法，因为压榨手法不一样，它有特殊的一个专有名词，讲了他们也不知道啊。后来我跟他们解释之后，哎，从日本那边我没有拿到，但是那个东西是急单呐、就是它必须要很好的保存再送过来，不然的话呢，很容易因为它是生酒，很容易产生变异。但是第一批有给我们这种酒的酒造，他很惊讶，说几十年来没有跟台湾合作过这么久，或是跟国外的，比如说韩国或美国合作那么久，没有人知道这些东西。为什么我会知道？因为我有念书啊，因为我有去看很多资料啊，因为我在日本我就有找过类似的酒啊，而且它同样的这种压榨方式会产生3种不一样类型的酒，同一桶酒桶里面，然后3个味道风格迥异哈，没有差非常多，但是也可以讲迥异哈。所以我说很多东西就是经验的累积嘛，你必须要去看这些东西，呃不要只是用一个很大范围的东西去看，比如说葡萄酒成年就越成年越好啊，比如说清酒把它醒开会怎么样怎么样。清酒如果放在桶子里面呢，放在瓶子里面呢，也许你可以讲它是成年，虽然说我觉得这种成年效果，如果是大桶子还没有压榨之前的话，也许会有效果。许多人喝十四代不晓得十四代的重点在哪里哦。这以后我再讲好了哈。这个很多人会十四代看酒标而已嘛，但是如果我是十四代的老板哦，杜氏的话，我会觉得非常的，一边数着钱，一边觉得很失望。数着钱应该不会失望吧？那如果一旦酒压榨装瓶的时候，你就算保存再怎么好，在日本甚至有新细县某些酒厂的酒呢，我忘记那个酒厂叫什么名字了，不是久保田，是好像叫另外一个，因为那边有2个大的酒厂，一个久保田，还有一个好像做万寿还是什么的，万寿是久保田做的嘛，反正
那个酒厂的酒呢，它有特别选出大吟酿，吉米薄荷很低，然后把它丢到新细县嘛，半年都在下雪啊，所以他们有一个仓库，一个仓库里面都是雪，因为他把那雪直接把它运进去，然后把酒冰在里面去雪，他们叫雪藏，不是雪藏蛋糕，是雪藏清酒，雪藏多久？5年，然后再拿出来贩卖。那个价格里面就包含了这个所谓的时间成本，然后一瓶不便宜啊，5、6千块钱。可是我记得我那时候去参加他们的发表会的时候，我就问说，因为是进口商叫我去的，所以我们代表要问一些比较有深度的问题嘛，我就问他说，通常以葡萄酒的陈年，它有一个很重要的缘由，是因为原本的酒很复杂，比如说单宁很强，比方酸度比方说这个花青素这物质会跟那个里面的其他的化合物，比如说酒精啊什么的会产生结合啊什么的，会跟单宁产生结合，所以结合完了之后呢，产生新的物质，所以单宁变少了，花青素变少了，花色素变少了，所以酒的颜色经过陈年之后，颜色会变得比较浅，不会那么的红，会变得比较偏棕红那种感觉，甚至到最后变成有一点棕色的感觉。然后单宁也没那么强了，因为单宁不见了，单宁已经结合成新的东西沉在酒底下了。那这酒喝起来比较柔和，这样酒精的散布等等，然后酒精再加上我一直忘记酒精加什么会变，是加酸吗？会变成醇类就是那种芳香物质，所以酒精的陈年是那个葡萄酒陈年是因为它里面本来就有很多东西。那清酒的陈年目的是为什么？你们的理论基础是什么？我那时候问，因为清酒你第一个你精米精到那种地步，你用大吟酿，而且你用大吟酿去陈年的原因在哪里？如果你是用80%的吉米薄荷的清酒去陈年，我可以理解，因为里面还有很多东西。你用吉米薄荷，比如说35的，你去陈年，本来里面它就是那种程度的酒，就是刚酿造好之后，冰冰的喝是最好喝的时候，你拿去陈年的目的是什么？我是没有问说是因为卖不好了关系吗？没有啦，这样不礼貌。我只问他说这个陈年，我很好奇他的理由是什么？因为你们有机会去品尝到，每年你都在去陈年，你可以一直喝到那种陈放5年后的酒的那种感觉，做个比较嘛。然后他们也是讲一堆酒会比较更为清澈啊、干净啊什么的，类似像这样的东西。可是其实我觉得，那香气呢？那酒如果变得更为清清如水的话，那你要怎么去搭餐呢？这一点其实就很难回答。其实我今天本来要像随口上提的一些东西呢，好像没有什么重点哦。其实主要在讲说葡萄酒甚至清酒陈年的变化，然后还有所谓的盲饮和品酒中间的差异。我没有讲答案，但是各位可以体会出盲饮跟品酒中间还是会有不一样的。因为一般品酒的话，除非他像我之前做的工作是完全不知道，我就专心的去品，然后给一个那个。如果你是要猜酒的话呢，那个是游戏那把葡萄酒盲饮变成你跟那个品酒那种之间的那种差异性呢，盲饮比较像游戏，品酒比较像是认真的再去喝这个酒。因为盲饮的目的是为了要猜出这个酒的品种、产地甚至酒厂，甚至年份，如果你猜得出来的话，甚至有没有混酿。
甚至保存的好不好，那个都是游戏而已。可是品酒是要找出这个酒的不管是缺点或是优点，我们当然希望发掘它的优点。品酒有品这个字呢，它就是已经有一点是要找出好东西去品尝、去品味。那种跟盲饮是完全不一样的事情嘛。如果你连这个都搞不清楚的话，你把它视为一样的话，那我觉得这种根本就，我说你先把中文练好之后再来再来提这些事情。然后，其实我今天本来是想要提一些有关于 ISO 方面的事情，因为上次讲 ISO 杯的时候，我有提过要提，因为它跟饮食会有关系。因为国人一直对这些系统不是很了解，所以很多人，特别是在发生食安事件的时候，会觉得什么东西厂商贴出一张那个什么有 ISO 认证过了什么什么。那是不对的，那是没有用的。我相信政府也知道，但是你们不知道，我知道。这中间要怎么去改进呢？这个也许下一期我再来讲吧，因为这一期这样夯不啷当的也讲了40分钟了。今天比较没有力哈，因为昨天比较晚睡，然后早上也没有睡好哈，然后这附近按摩的也比较少。如果要回到我比较熟悉，要到台北去按摩，有点累。在那开车我都觉得有点累。你总不能睡饱一点，然后再开车就为了过去按摩吧？而且我也没跟人家约吃饭，所以这样单跑上台北有点累。好吧，这一期就讲到这里为止哈，有点杂乱哈。已经这一期应该63期了。我都不晓得这样讲下去到底是对大家有帮助还是没有帮助，因为加了字幕我不想去改，因为我跟你讲，要改1个小时字幕是很麻烦的事情，特别是专业名词。如果我讲的都只是那种一般的对话的话，日常生活对话，那 AI 判断是很准的。我讲一个曲米，我讲一个醪糟，他根本不晓得我在讲什么东西。真的，所以我像前几天呢，有的改到一半头昏眼花，1个小时的东西你要改一行一行去改，头昏眼花。然后有些那个时间还对不太上去的，后来我就放弃了，因为我觉得我尽量讲慢一点，让大家听得懂比较重要。当然后这个东西慢慢改进会越来越好了，只是这个频道不知道能不能生存到那个时候。我是很有热心去讲这些东西，但是我觉得有没有这么多人想要学，或者是有没有这么多人想要了解？比方讲那个女孩子讲说，女人就是像陈年一样，越陈越香。我如果反驳的话，一定会被骂。但是酒真的不是越陈越香啊！18天的生啤越陈越香吗？好，这一集就讲到这里。田土之道的李明的李，有道理，很有这个道理。我讲的是有道理的东西，哪一种道理？田土之道的有道理。好，田土这个理，目标是什么？目标是我把我心目中的理想的餐酒生活跟大家分享。今天讲到这里，拜拜。